我们首先来关心巴威台风的现况。巴威台风目前中心的位置是在鹅銮比的大约东方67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它正持续以每小时大约20多公里的速度朝西北的方向前进。预计明天早上11点，它的位置就会来到台北的东北东方大约220公里的近海。由于它的暴风圈持续正在逐渐的威胁台湾地区，所以我们正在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海上台风警报的范围有台湾海峡北部、台湾北部海面、台湾东北部海面、台湾东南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峡。陆地上的警戒区域有南投以北，包含台中以北的地区，以及宜兰、花莲、台东地区。未来这个台风会逐渐的接近，首先我们先来关心这个台风在浪上面的影响哦。由于台风在比较远的地方的时候，就会带来一些涌浪的现象，所以从昨天开始，陆续在东半部地区都已经开始观测到比较大的浪的现象。目前浪比较大的区域，大致上就是在台湾的东半部，尤其是在成功、台东、兰屿这些区域，甚至都有来到7到9米左右的浪高。另外，在其他的区域，例如说北部海面、宜兰以及花莲，甚至在马祖以及东沙岛海面，都慢慢也开始出现2到3公尺左右的浪高，而且都伴随着长浪的现象。那这样子的浪会一直持续到这个台风逐渐的接近哦，所以我们预期各海面的浪都会再增加起来。到了明天的晚上，各海面都会逐渐出现2到4公尺以上的浪高，尤其是台湾海峡北部、台湾北部海面以及东半部的海面，都有可能会出现4到7公尺以上的浪高，甚至在台风的近中心都有可能会出现10公尺以上的浪高。这样子的浪是非常的危险，提醒大家不要再前往海边活动，也不要去观浪，以免发生危险。接着我们来关心雨势的部分。首先，我们先从雷达回波图来看一下台湾附近云雨的状况。目前手指的位置大约就是这个台风的螺旋雨带的位置哦，正在逐渐的一波波慢慢靠近台湾地区，所以现在目前在东半部地区已经开始慢慢有些下雨的情形。另外，我们也可以注意到外围的一些零星的对流，例如说在北部地区或者是在西半部的外海也慢慢开始下雨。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从今天早上0时一直到现在的降雨，可以看到大致上就是在台北啊、基隆啊、桃园这些区域，另外在高雄区域也有一些零星的降雨。降雨虽然不多，大约在10毫米以下但是我们预期今天的雨势会随着台风的逐渐的接近会再更明显。所以今天白天的话，大致上在北部地区就会开始有一些间歇性的大雨出现。另外在南部的山区也有可能因为午后的热力作用，也会开始有一些降雨发生。到了今天晚上以及到了明天的白天，就是这个台风对我们的雨势影响最明显的时候。首先北部地区、宜兰地区以及中部的山区都有可能会出现局部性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就是有可能会是大豪雨，甚至是超大豪雨。那其他地方的话，也会随着这个台风的云系慢慢的移入，也会有局部性的豪大雨。这样子的雨的状况，可能要到明天的晚上才会慢慢的减缓下来。但是我们要提醒大家，台风逐渐移入到台湾海峡北部或台湾北部海面之后，带进来的西风或者是西南风，中南部地区的降雨可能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所以气象署目前针对白天的状况发布大雨特报，发布的范围就是包含整个北部地区以及宜兰地区。接着我们来关心风力的部分，接下来的风势也会慢慢的开始增强起来。首先我们先看到这是今天白天的这是今天白天的状况。今天白天的状况，各沿海因为北风的关系，开始慢慢出现7到8级左右的阵风。到了今天晚上，甚至风力会再更增强到9到10级左右。那也是在
西半部的沿海，甚至在北海岸、宜兰地区，这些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10级左右的阵风。那到了明天的早上，甚至这样子强风的区域会更深入到内陆，例如说新北市的内陆地区，或者是基隆的内陆地区，另外就是屏东的内陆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10级左右的强阵风，而且明天早上的位置，我们刚才提到，大约是在台湾的东北方，慢慢的逐渐在更靠近的话，这个风势只会再更明显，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做好准备。另外的话，要提醒一个现象哦，今天花东地区因为正处于这个台风的它的风向北风的背风侧，所以呢，花东地区其实是有焚风发生的。目前在花莲地区已经有出现大约35度到36度左右的高温。那另外，今天在中南部的内陆地区也会因为天气还算是比较晴朗的关系，也有可能会出现局部36度左右的高温。所以气象署持续发布高温资讯。这个台风即将侵袭我们，所以提醒大家在未来这段时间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另外，也不要再前往海边活动，也不要再前往山区活动。以上的话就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继续来关心这个中台8位是持续的逼近台湾，在宜兰市首波的陆上台风警报警戒区，为了避免家里民众的家中淹水，那么壮围乡公所提供了2000个沙包，没有想到还是供不应求，现在呢只能请国军来帮忙装填沙包。咱这边后边看到就是迄个，咱拜托咱两后备指挥部咱指挥官带这迄个阿兵哥来跟到协助装这个沙袋。这个风台气象报告蛮大的所以讲咱的乡亲拢不离谨慎地应付这个风台昨昏为止公所这边嘛已经发2000包的沙包出去，还阁无够，代表讲咱这乡亲有咧重视今日因为即摆外口要买沙包嘛，无当买各乡镇都在抢沙包，所以讲阮专工赏请咱迄个男子部咱两后备指挥部即迄个阿兵哥来跟到协助装沙包。看到画面当中呢，可以发现这个国军弟兄呢，不少人是拿起了铲子，将成堆的沙装到袋子里。那么壮围的乡长也呼吁民众，台风过境之后，把沙包暂时放在家中，先不要丢弃。之后如果还有台风要来，就可以拿出来继续的应对，节省人力、成本资源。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